跟你穿插比较蓝绿白打卡都在42对22对22分，然后评价你们三个人个性是陈时中很会讲好话，讲话很糟糕，但他说你们是放不开，上台阳痿比较多。市长就觉得我怎么这么严肃啊？我说，我说市长，我原来是当律师，最后当议员，其实我当律师是需要非常严肃去面对每一件事情。当民意代表当然会比较自在一点，那我当了副市长之后，我就不能像议员那么自在啊。我有很多事情是有一些框框框着我。我在想，有一天我恢复自由的时候，我相信可以更自在一点，因为毕竟我们还是要在这个工作上面还是有一些形象上，或者是可能不能那么放得开了。对，的确是有这个问题，那个性也是个问题，我尽力而为。